床前明月光，偷袭！兄弟口齿留香，拉波德是变色龙的舌头，快如闪电，但你朋友3秒的速度跟他比起来，那真的慢很多。没走。而经常下蛋的朋友都知道，下蛋容易，养蛋难，所以变色龙下完蛋就死了。随后他的身体会发生逆天的变化，全身爆发混乱的霓虹色，就像是在诉说他这短暂的一生。刚刚出壳的拉波德是变色龙仅有硬币大小，他现在根本来不及体验世界，因为他的寿命只有不到200天。目前唯一要做的就是繁殖，而繁殖就得交配，交配就是等身体长大，等身体长大就得吃东西。于是他用那特殊的脚掌往树上爬，他一次攀爬的距离能达到体长的150倍，就像你爬东方明珠一样。没走。而当他看到苍小妹，就已经注定了长期一次性战略伙食关系。他的眼睛能360度无死角搜索猎物，能刹那间吐出比自身长2倍的舌头，舌头表面像泡泡糖一样黏，一口一个苍小姐，一天就能吃掉200只苍蝇，而只需这样持续2周，他的体型就能翻2倍之多。当到4个月大时，就代表他已经到了谈恋爱的年纪了，同时预示着他的生命也即将嗝屁。她从懵懂无知的少女变成了真正的花姑娘，没走。身体变成了五彩斑斓的颜色，且皮肤细胞中含有能够反射光线的奈米晶体。当她体表出现深红色时，证明是时候该找个老公了。如果你找老公，可要好好挑，人要忠厚老实。而雌性变色龙的找对象标准也很简单，只要有点小钱，有点小帅，不要太高，不要太矮，不要太凶，不要太温柔，不能不喜欢自己，不能太喜欢自己，不要太聪明，不要太笨的就行。这么简单的要求，好在不负所望，很快就有一只单身汉前来表态。可单身汉不止一个，就像屏幕前的你一样。没走。此时，一场抢亲争霸赛正式开打。你他妈的看什么啊？出来单挑啊！你以为我教你啊？单挑啊！雄性变色龙体型比雌性要大2倍，干起架来丝毫不给对方面子。你打我！哎呀，你有没有砍过人？你有没有看过？哎呀，刀哥我错了。好在最后胜者赢了，而接下来的事接下来就知道了。そうですね。等到交配完成后，双方就会自觉地离开，这也是他们今生唯一的一次性战略繁殖关系。雌性变色龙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它的肤色会变化成混乱的深色脉冲。它现在急需寻找一个安全的产房，但此时一条猪鼻蛇盯上了它。主角也有应对之法，只要我看不见天敌，那我就是安全的。最终在最后的一丝力气之下，找到了阳光充足且位置隐蔽的产卵所。他将体内的8个蛋生下后，也终于解脱。他将用绚烂的皮肤来一场最后的灯光秀。命虽短，但牌面必须有。而埋藏在30厘米地下深处的蛋，在时刻吸收着母体残留的体温。可死亡从来不是终点，而是一场生命奇迹的序章。